61节的感动时刻，我们带您认识了很多的志工，他们为了要推广客家文化，默默的付出。今天我们要带您来认识这一位，他其实是同业，他是广播主持人吴秀媛。吴秀媛他希望透过广播将自己对于客家文化的喜爱推广出去，所以采访了之后才知道，他有很多节目都没有支领薪水。吴秀媛说，他要当一个客家的终身志工。高雄广播电台 AM 289客家之音，客家风情丰富于每一只春夏秋冬。乡亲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的客家风情。片头音乐响起，吴秀媛用轻柔的声音介绍客家文化。她是高雄电台客家风情的主持人，不是科班出身，但为了传承客语，当起了客语主持人。在高雄电台一服务就是14年。是前度来相信，系热心北埔，还是5月嘅最尾1年哈，相信你对故乡的思念。吴秀媛是高师大客家文化研究所毕业，有客家新传师的资格，不但在社区大学教导大家华客语的转换，还在宝岛客家广播电台当了3年志工主持人，就连在高雄电台也都是只领车马费，一心一意为客家奉献。你看在欣赏两首，在上面等一下来歌曲。当主持人不领薪水，就为了传递客家文化。因为吴秀媛双亲过世之后，少了说母语的环境，让她相当痛苦，所以她希望让像她一样的游子也能听客家话，一解乡愁。那自己喜欢音乐嘛，喜欢文学嘛，然后又做客语的东西啊，觉得说，因为离开家乡糊口也很久，那有机会。在这边有麦克风可以讲自己的语言，觉得那种幸福哦，那种感触很深呐，所以就做得很，不要说很甘心了哈，就是非常的高兴。透过广播，他将自己对客家的热情在空中播送，让客家慵懒的午后，不论是客籍还是非客籍的民众，都能更热视客家。迄个这边是用抢势哈，家庭当中是就机会咧，好好咧讲客家话，来认识客家话，然后咧接触到我哋嘅世界哈，那种该系自己幸福的了哈。介绍客家的风俗民情、客家文化、客家歌谣，还有新一代的客家创作，内容包罗万象。吴秀媛曾经在多所学校任教，教导出来的学生相当优秀，几乎都是客家比赛的常胜军。而现在他还在念书，希望充实自己，为客家多尽一份心力。他说要当客家的终身志工。思念母亲的心化为志工的情，吴秀媛用声音奉献故乡。当高雄的天空很客家，空气中也弥漫感动时刻。